偷吃小护士还偷拍黑秀，厨房名义这次完了。名义护士大老婆，小三的小王，谱出的白色蜘蛛网，喜现在演到了护士小三与乳房名义互告，名义节节败退中。乳房名医梁红华四年前与林姓小护士发生婚外情，但她不满小护士移情别恋，镜头拍护士蜜臀给新欢呛下。小护士指控名医偷拍两人黑秀过程，告她妨害秘密。名医则辩解小护士有同意拍摄啊，反告诬告、妨害名誉等。检方勘验多段性爱影片，认为护士没有特别对镜头搔首弄姿，认定是名医偷拍，依妨害秘密起诉她。而小护士确实有被拍，也没有证据证明他向媒体爆料，名医指控的诬告妨害名誉皆不成立。懂新闻，但是小护士的通奸罪是躲不掉的。报道。